因为我们都是他的子民。阿门吗？阿门。阿门吗？阿门。现在我们大声的来说，我们在这里，欢迎你的同在。在这里，欢迎你的同在。再一次大声的说，我们就在这里，欢迎你的同在。我们就在这里，欢迎你的同在。现在，我们用心灵诚实来敬拜他。一起拍手。一生到爱心情。
是的，神的灵在哪里，哪里就有自由。圣灵运行在圣殿当中，所以我们要以渴慕的心进到神的殿中，来与神相会。求圣灵带领我们得见神的荣耀，能够享受主耶稣的同在。万军耶和华，你的居所何等可爱，我羡慕得像你的言语，我心常柔地向你呼吁。万军耶和华，你的居所何等可爱，我羡慕得像你的言语，我心常柔地向你呼吁。带我进入你的同在，我不满足，只停留现在。带我进入你的同在，我心渴慕你永恒的爱，愿你的
灵来充满这圣殿，也来充满我们心中的殿，让我们能够享受主耶稣您的同在，让我们能够得见神您的荣耀和大能。亲爱的圣灵，请来开启我们心中的眼、心中的耳，让我们能够明白神你所教导的话语，来祝福今天的讲台。以上祷告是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圣名而求，阿们。让我们用这场掌声。